哎，我知影即届课有真侪人是没有上过初级班来上的高级班，所以我前面有一小段，去 review 一下初级班讲的内容哈，先 review 一下。来，资源回收人永远不会问的问题是什么？哎，前面这幅画，哎，等一下哈，直接就答案出来了。那个。上过我初级班的都知道什么是资源回收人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不知道资源回收人是什么，请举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不会问是什么问题？这幅画是谁画的？应该在高更。好，知道的人就不要讲了，上过我课就不用讲哈。高更，我现在都不知道的哈。然后高更他在。你知道艺术家会起会落，他在有钱的时候，他就搬到一个地方叫大溪地，在太平洋一个小岛，他在那边画画。他照理说，他那边日子过得很好哦，吃穿喝都没有问题哦，还有美女在四周围服侍他，他过得像在天堂般的生活。台湾人都在追求这个嘛，对不对？照理讲，你伫个机关情况内底足欢喜的才对，结果伊画七八图，七八图叫啥？Where do we come from? What are we? Where are we going? 就是咱对都要来，咱是虾米？咱要嗯都要去，有意思哦。迄阵上好个啊，生日子过上快活，迄阵结果画七八图，表示伊讲伊伫咧想一件代志，虾米代志？咱是虾米人？咱对都要来，咱即马伫遮创虾米？咱要嗯都要去，这台湾人袂问诶，先都袂问。我顶个下资源回收人永远不会问，虾米叫资源回收人？哎，那个台生，我是不是有那个？我刚刚不是有一群那个？哎，台生离开了，好吧，跳过那个地方，我直接讲。智慧回收人哈，就是过去哈，那狼诶，人类生存在地球上面6万年，这6万年以来哈，人都是以什么形式出现？应该说 tribe 的是。部落，那狼哦，所有地球上存活人都是部落形式出现啊。部落一下就是下面叫部落，你知不？就是过来家庭社会，因为同样的生活的区域、狩猎的范围，还是饮水的所在，占一个地，底下生团，对不？啊，只要一族，遐有一族，啊，无共款族的部落，相对安怎？不一定小台啊，有的是甲变做更加大，对不对？有些是谈好条件，啊就变更大，啊更大就较唔惊别人甲你欺负。啊那讲袂好势，啊就小台小拍对不？唔是甲他拍哦，小台哦，啊台嘛唔是普通的台哦，是甲你装逼。现在过去小台拢甲对方杀到光为止，为什么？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惊讲你有一天佫倒转来甲你报仇嘛，对不？所以过去的部落战争拢是台甲真彻底，啊台了固起来安尼嘛唔对，为什么？你的土地变多了，对吧？但是你人无够啊，土地多啊，迄组叫材料，你土地变多，资源变多，啊人无够，怎么样呐？所以伊就想一个办法，安怎？但过去，要抬已经毋是中台哦。台生可以帮我找出有那个部落战争的那些照片？我刚才好像有看到他可是我这边按不到呢。有几个部落战争那个照片都不见了。我是不是开错档案了？找到再帮忙哈，我继续讲哈。啊，伊就个较敖的、较巧的、较勇的心态。啊，剩呢老弱妇孺给你捞来。你知影什么叫老弱妇孺？就是袂甲你呛声，袂甲你哦，这啦。过去是安尼嘛，哈，对不对？部落小台嘛，对吧？啊，台了。剩一挂人来，这是什么人？就是老弱妇孺，干查某啦、囡仔，袂介反抗的，介老来创啥？安尼，传宗接代嘛有啦，但是主要是叫你阁继续阁做代志啊，叫你去郑州啊，时间到，抽水甲抽倒转来，对不？这个人本来要去用台被弹杀的人，抽倒转来使用，我好一个名称，这我创3年前叫一个名，叫做资源回收人，recycle man 啊。recycle 嘛，哦，资源回收的人，啊，这个人袂去想的，伊头去用剁掉啊，
伊干负责制造生产，剩的免想，免想遐济，就是款的。但这款人吼，你嘛唔敢讲，我甲你讲，无头的人嘛有记忆力的，伊的记忆力偌长，你知道吗？记代志，唔是，我甲你讲，塑化剂一个月就一个月，啊，黄色小鸭一个月就一个，洪仲秋的案子一个月就一个月，为什么一个月？因为媒体报了一个月，啊，媒体不报他就忘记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资源回收人的记忆力是媒体来决定的，媒体有报，所以媒体是资源回收人的通底价。一个你去中奖就说，你叫你买这個，哦，球鞋你有去买这個球鞋，叫你看黄色小孩你有去看，叫你上街抗议你有去抗议。资源回收人你唔能讲伊没有记忆，记忆的是媒体，都是安尼。啊，媒体无报，大拢袂记了了。啊，这等资源回收人嘛，哈、哦，哎、欸，无主人啦。啊，真简单，我过一个人，因为这是高级班，我雄雄跟您讲这個，应该听有我在欢乐呢。来，我来讲，以后你们当高级班，接下去就是到那边去上课呢。上课穿西装，我们你的随便一个人，但起码只有4000人，台湾人有2000万人呢。啊，要去管啊，一人分配偌济？咱现在一个军校都要管60万人呢，60万人你怎么去管啊？一个人管60万人呢，无够分呢，不有够。阿个无够分呢，阿咩喏？所以你去当 leader 或者统治者、领导者的时候，你会面对第一个问题的，遐两面阿管怎么办？那你要给人分类嘛，人要分类，你袂使全部把当啊弄起狼做绝管，唔是？狼有不同种，我按照他行为的主宰者分成三种：胃往下面的叫做什么？纯属肉体，撸下卡撸 physical， 再来慢慢就产生有 subjective， 就是比较主观的意思，再来 objective。在上面最上面叫 absolute 绝对，越往下面就是属于像动物本性诶。动物是啥？看到东西要吃就给吃，对吧？过去高雄有人少年提不出多，后边乱塞骑好多摆，叫人剁脚筋，是吧？警察个厉害讲，哎，为什么这样做？唔知啊，送，对不对？这句话就奇怪哦。还表示啥？当他动物残暴被猎食的本性造出来的时候，伊去做一件代志，无得控制。袂去管别人的代志，迄动物就是安尼嘛。有通食，有通笑，看查某那笑低沟嘛，迄个动物嘛。动物做事情不会考虑其他，你嘛不要小看讲这群动物哦。就跟像动物一样的人哦，有可能塞兰博基尼的跑车哦，可能住地堡哦，可能有私人飞机哦，但是卖馊水油给你喝、啊，对不？没有，他就跟动物一样嘛。因为他不管人家死，无只插别人的死活，迄款就甲动物同款嘛。我即摆在讲，你拢知影我在讲啥人嘛？吼、哦，啊，过去台湾人，即款人的动物真简单，伊会讲一句话。你过去有听台湾人讲，读册读较济要创啥？啊，无就做饭哪食？有听过无？迄就甲动物同款嘛。动物判断事情的价值标准是根据伊有法度食，无法度食，对不对？动物才是这样子嘛。没错吧？啊，所以你拿提宝石、酸椒还是宝椒啦，真贵的物件去啊啃，高还是低，会翻转来给你加，对吧？伊唔知迄价单嘛，唔知讲哇，即、哦、个酸椒去换食唔知偌济，因为伊根据判断一个事情的价值是根据有法度食无，迄就跟动物一样嘛，对吧？啊，动物有分类哦，按照它驯服的程度来分为上下中。啊，上下骹的呢？我较早捌饲过狗，狼狗甲狼甲狗混的头一代还是第二代，迄野性啊，搁伫内底。所以你甲饲偌久嘛无效，十年嘛是同款。你咧食饭迄阵，你手挖个叫哐，就给咬落去，因为伊的野性啊搁伫的。路下骹的狼成安尼啦，啊较悬的一个吼，我们家叫做以遵守法律规范的程度执行效率来划分上中下。这是安怎是？即款是。我即马在讲人哦，我唔在讲动物哦，这是人啊，人是无头的，无头是虾米款的人？就是我拄只讲资源回收人嘛，你没有效忠对象了嘛？啊，这款人他是根据什么遵守法律的规范程度来执行效率划分？这款人哈、哦，他就是生活过得很好，可是他下人来灌也弄赶快哦，谁管都可以啊。我今天不想讲那么多，因为今天讲艺术节嘛，我们很多课程哦，就是。你要先上过初级班，来上高级班，接得下去很顺。啊，但是安尼我都会补充嘛，补充我都无要得讲太济。啊，上面是有头的，你嘛有可能有头，但是真散哦。
下骹有可能无头，像动物一样，可是真好个哦。啊，有头精神啊，像传教士跑到台湾来，乐山疗养院对不？甲泰国的换药啊，对不？换一世人，啊，生活品质很糟糕，很普通啦，不是说很糟糕，很普通 ，minimum。啊，把小孩子啊，把太太都抓来，从外国抓来啊，一世人做这個，啊，为什么他要做这个？你知道吗？因为他的神叫他来嘛，也上帝叫他来嘛，啊，也上帝若无允准他来，他也没来嘛。所以他以取悦他的上帝为他行做事的标准嘛，跟他生活条件无关嘛，对吧？告他家有亲黑无关的，还在不？啊，但是这款人你都要跟对组织哦，你跟错组织，比如说 IS 一关回教国，就做黑无软书来的代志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他所效忠的那个宗教团体是另外一种嘛。好，我简单跟你讲，这有三种人，放在心上就好了。今天目的不是讲这个、Maroon 5的歌嘛。哦，来，我这么跳，讲较紧的，咱台湾人对都要来哦。这是初级班讲的，我现在直接 review 一下哈、哦。所有的人类今天活在世界上面，今天我还晒干所有的人，什么时候开始的？6万年前，而且你有证据？为什么？国家地理杂志做一个调查哈，咱人哈、哦、在传宗接代的过程哈、哦，会染色体会复制。染色体会复制啊，复制的过程当中，你基因的传下去，可是复制过程会有误差，就产生突变，所以有些基因会有特殊的记号，会沿着你这样后代传下去。所以你看记号，你都怎样对都要来。所以国家地理杂志做了70万个样本空间 sampling， 然后抽样，就把全世界人类的迁徙，叫做 human migration map， 这个迁徙图画出来，画出来另一个框架图，上面有箭头，有没有？你刚刚看见了，你要怎样？所有人类对都要来，也要看呗。对家非洲，所有的人类哦，在6万年前有一对非洲的男女生出来，开始脱开，因为看 DNA 就知道了嘛。哦，啊，对家来啊，有的往那个欧洲，有的往亚洲，最后到你看南美洲都有。但是有人讲，徐老师，我靠，有触鼻的是我台湾人对都要来，对不？哦，啊，你那有看一个 route 哈、哦？从 M174 这条路，不回就出来了，走南叶门，搁走去印度南部，啊，过来到马来半岛，爪哇过来台湾，即是4万年前到了台湾，过来台湾过来去对，要来看，去日本嘛，啊，日本了去对，哎，朝鲜半岛北部哦，啊，最后进去所谓的中原地区，对不？中原地区这大地路拢连做伙嘛，对不？啊，这内底人有啥物人？这差不多是2-3万年前叠加到家呢。啊，有欧洲对吧？有没有欧洲过来的？有蒙古下来的有没有？有中亚来的有没有？有印度上去的，到缅甸、越南上去。所以这个土地所谓中原地区有几啊十种的人来没来的，混了2万多年。所以谁是杂种？中国也是政治，但是外界土地来的人是杂种。对不对？因为2万多年混嘛，啊，不同的朝代统治嘛，啊，就混嘛，就杀了一批人。所以你讲中国，你无得定义中国人的 DNA。你讲汉人嘛，无汉人的 DNA 嘛，那有你把那些定义出来，搞讲我来 map 一下 ，mapping 一下，讲我有汉人的 DNA， 无啦，测不出来啦。因为人在来的人相对咱台湾人较纯呢。迄阵韩国人讲我是中国人的祖先，中国人去到要死，啊，但是有影呢，有影啊，迄个照 DNA 的照是安尼啊。啊！但是韩国人对多少去？有日本去啊！啊，日本人对多少去？有咱台湾去嘛？啊，台湾人对多少来？马来半岛要来，个别人是乌非洲来，只有时间点的呢。所以来讲一下，咱是中国人的祖先呢。中国人大家给咱拜，不是咱家拜的。所以你台湾人来去拜中国人做祖先，你就背做啊呢？背什么做？背你4万年来的祖先了呢？咱的祖先住在这岛内底，生住在4万年，唔捌甲人合烂的。迄是到15世纪阵，各国人在进来台湾，迄阵人类在有航海技术来探索台湾。近前人伫遮住，生住在4万年，无甲人烂，足纯的啦，相对很纯啊。反而因这阵人找不着根啊，迄几啊款人拢伫遐烂社会啊，混在一起，相对比较不纯啊。我都用相对，我不讲绝对了哈。啊，你知啊哈？啊，所以台湾人根本就对下来，无啊，你也当验血啊。但是你验血，你要先问一件事情哦，
你说我是汉人，拍摄你先汉人的 DNA 先定义出来，啊，我再来研磨一回，我来 map 一下，看我是不是汉人，给你报警已经提不出来，他们拿不出来嘛，没办法定义说这叫中国人的血裔啊，这叫汉人的血裔啊，这个客家人血裔提不出来了。所以 Dr. Spencer 说过一句话哦，说 The greatest history ever written is the one hidden in our DNA， 最伟大的历史故事是记载在我们的 DNA 里面的。无法度无在掉，吼！你凊彩写历史书，甲你写出来，无可能啦。最伟大历史故事，敌人毁，无在掉盖啊。所以你妈你疑心做血液研究呀，本来做输血，到尾啊就知道，哎、欸，他这毁甲中国人的毁无同款嘞，为遐来无同款嘞，还知啊吼？中国这个名字是创造出来的政治语汇，是要甲真侪多数人口作会，结果你所谓的中国是汉满蒙回藏苗瑶。干那念都念遐济族啊，那有可能够中国人？迄是制造出来的嘛？因为什么叫华人？讲汉语的华人，啊，讲英语的唔都英人，对不？那么很好笑嘛。所以他是 try to make the biggest definition， 在最大的定义，把它定义出一个东西而已。好，我今天不是要讲那么多，这时间点啊，六万、五万、四万、三万、两万、一万啊，这时间点啊，另外四万人到台湾过来，就给所谓的中原地区时间表啊。啊，过来，好了，现在进入正题。今天是艺术时节嘛，不再讲其他的。请问，这丁文香，翁来有没有讲错啊？哎，这里面最大的面积是翁来吗？有海嘛？你怎么讲海？啊，天空嘛，这嘛就多呀、啊。啊，个这一这豆丁嘛就多呀、啊。啊，你敢讲翁来？所以你自己设定说看到翁来对吧？没有错了，我今天是要讲翁来，没有错了。但是您跨度不要有一些陷入一个哦，这翁来变成主题哈。来，我是个画画老师，我有一些课叫做跳跃性思考。我给你一个 object 物件，然后叫你根据这个东西去想别的东西哦。啊，根据你画出来的东西再去跳另外一个概念，再画一个。啊，我过去我记得怎么这些怎么一个学龄前的小孩子喂了啊，都叫根据都叫黑翁来喂物件。哎、欸，请问哈，我给你们五秒钟，你去想，这里底有几条往来？我会问问题哈。根据这往来跳出来物件，有几个？有几条？好，我开始问哈。认为只有一颗的举手。刚才几条往来？举手。好，请放下。认为两颗的请举手。好，来，请问三颗的有无？看到三条没有？好，来，四条以上的有无？我看到四颗往来以上的，往来相关的啦。有啊，还是有一些哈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大家都同意，马上看到就觉得它最像凤梨，对吧？几粒吧？跟我其他意见无嘛哈？啊，几粒的后几粒是哪几粒？哪一个？哪一个？过来呢？它跳成什么东西？无呢？加过几粒呢？这些物件，太阳对吧？啊，往来比安那看再看都像太阳。顶管无啊，顶管的你应该从下面往上看嘛，中间围起来嘛，啊，后来常常往来常常对华卡照出来嘛，所以这个凤梨从下面往上看嘛，对不对？对不？不是从上面往下，是从下面往上嘛，啊，你从上面往下看都变那个，那常常在中嘛，结果伊围做啥？时钟嘛，啊，你怎样是时钟？你为什么知道是时钟？有数字啊，数字加起来一二三，下个对。下个多少？一下个寡寡济，几号？27嘛，啊，一天27点钟哈，无要紧，没有错，你先不要笑，他学龄前嘛，啊，我问你，一天真的要24小时才可以啊？为什么不可以27小时？一天30小时不行吗？啊，唔高省啊，一小时一定是60分钟吗？为什么不一百分钟？啊，一分钟一定是60秒吗？你都要去问这问题，为什么一个小时一定是60分钟？啊，我一定是60秒，根据什么？啊，为什么全世界人都同意这件事情？你有想给我？啊，时间为什么只能往前走，不能往后走？时间为什么一定按照某一个节奏在进行？你都不能想给我？这物理学的大灾问呢？时间这种，我不是要讲下亲哈，我只讲这小朋友后来想着时间对吧？啊，时间你看有几支长长的对吧？好像时针、秒针啊，几支？超过三支了嘛，对吧？啊，那遐侪支，但是有画、有深、有浅，表示这时间在走嘞，有趣味无？你那有搞无？
跳哦，学龄前哦，这半年哦，这尾料我要尾下一个是什么？他画下一个是什么哪一个？我要跟外公哦，这小孩子天才到一个地步，他用一个物件把他这个凤梨重新定义，他画了一个什么？切吗？我看了一个叉子，他就变成披萨了，我厉害不？他画了一个叉子，这个本来是时钟的，变披萨了。你跟我讲的呀，有巧不？你重新 redefine 这个时钟 ，by 画了一个 fork， 然后这个的下一个是什么？我来讲，这个我给你时间不给你有，我这个啊，想到从时间时钟会变成这个东西，你要看呗？有几个 hint 是什么？这边有数字嘛，零一二三对吧？啊，看一片片叶子来摊开嘛，对吧？啊，想到看边上那个。你们会看吗？往来那边那个，不切不切，整个凤梨一看，你就是滚动嘛，滚动啊！对，这如果这是轮胎在滚的时候，它一个 track 就跑出来了，对不对？阿丽阿广哎，我讲这天才啊！啊，其他的美术老师讲，徐老师你想多了，你不要把大人的思想套在小孩子身上好不好？阿丽行给离谱，那每个都天才。我说错，没有，我没有想太多。你看这上面是画什么？哎，丁管伟先生，车嘛哈，啊车也该想，我都刚才有人讲恁啦，轮子是在一起，你不该拆开，车也该想，轨迹嘛，经过的路的轨迹嘛，所以意思就是一行会靠一个 track 嘛，伊在画这条嘛，这条嘛，一条就这条啦，安尼也要看哈，啊伊啊个不光是画，他也画 tape， 迄阵我问过迄个，迄 tape。他在高，这是十几年前、二十年以前的小孩子，迄阵还够 tape 啦 ，tape 在教迄阵，伊有一条顺的走出来，对吧？啊，你伫教，伫安尼伫走，对吧？啊，你有天才不？本来是三度空间的 description 画画，啊，变成加上一度变成时钟，啊，再拉回一度现象，一度空间，啊，我讲嘛，在不同的向度来，悠悠自在跳来跳去，那天才嘛。啊，我阵看到这個，我惊起，我讲你老布公，马上送到美国去受教育，哇，你的台湾会死掉。我请问你，就跟抖吼，小学去搞作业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交给学校老师说画凤梨啊，搞把这交出去，结果怎么样？老师说你要画什么？你该跟我开玩笑，画干对吧？好不好？你六十分，对不对？所以天才迭代的教育系统，我老师料的病都想找麻烦的，对吧？对吧？你是来找麻烦的嘛？你来乱的嘛？天才告于丘岛，病作蠢才。对吧？那你教育制度是这样，不符合啊！结果这个小孩子因北部不给他送出国，真的回去上正常国小。过了一年以后，登来外画是画凤梨，就是很像凤梨的凤梨嘛。也想象力都没去了，就被掐死了啦！啊，我以前在电仔，我给讲，后来一个读师大数学系，后来现在在美国做 postdoc 数学的研究，天才啊！就证明他是这条路的人嘛。但是过去就是。早期的栽培都是坎坎坷坷的，因为他其他科念不来嘛，他就是数学最好啊。可是直到一旦出国了，哦，好像一飞冲天，赶快打哈佛的 MIT 的数学博士啊，真紧啊，马上就请出来啊。啊，你在台湾继续受教育的是吧？我讲啊，考不掉高中啦，考不掉大学啦，去放牛班啦，去用糟蹋去啊。我讲，那是北部较好个，我让送出国了，他也比较运气好了。可以剥削来再给他考试啊，剩的不是啊，咱20%的学生念大学过去啊，15%啊，剩的怎样去念放牛班啊，吃头路啊，做黑手啊，叫角啊，就是这样啊。过去的台湾人是怎样，欠栽培啊，谁要给你栽培？你就是奴隶啊，对吧？不需要做太多的栽培啊。来，过来，你们看过这个吗？你们看过啦，你们台湾人应该大部分咱台湾人应该都没跟我来讲，我刚才在美国东岸一个学校念书，我们在 final 有 critic， 我是念艺术系，建筑系里面艺术系，那艺评家会，你会把你的作品出来，艺评家坐在台下，那都一定人，从世界各地会出名的艺术家也跟 critics， 你要 against your work， 你要护卫你自己的作品，说这是什么艺术。哎，准我这图摆出来了，也开始教授，不是这啦，这不是我画啦哈，我只是用别人的照片。我前几本教授徛起来讲，你唔捌去过澳洲哈，你没有去过欧洲哈。我讲奇怪啊，你是在批评我的画啊？跟我有没有去过欧洲什么关系？
我真正无去过澳洲。迄阵我拄台湾人读啊，其他为什么无去过澳洲？我迄阵感觉讲啊，真闹气啊，打电话甲我妈讲，今日日本教授甲我讲，我无去去过澳洲。我妈讲，这暑假你甲我等下，我甲你送去澳洲。迄个学校为什么根本无去过澳洲？真搞笑，迄名校嘛吼，迄内底学生都去过澳洲啦，我是少数无。但是问题趣味在遮，迄日本人是安怎干呐？看我的图，就知影我唔捌去过澳洲。啊，这就趣味啊，对吧？所以他显然有一个会解读你作品的能力嘛，透过你的作品知道你是谁嘛，经做过什么事嘛，有趣在这里哦。哎，所以我迄阵，我妈妈搞上去欧洲，第一站来到这个地方。我讲，我去欧洲的时候，我迄阵在选团嘛，台湾那种采购团就还到都要去买物件，搞我上去咧 shopping 的所在嘛。那欧洲等于都在 shopping， 都没有在真的看那个景点嘛。哦，他说我就选一个团啊。迄阵都在看节目，南部的国小老师、退休老师的团，我讲，这好，国小老师自小师专毕业、师大毕业，啊，再都做老师做职校，应该就厉害啊。地区团丢，我就跟因去。咱们来个加多一啊，你敢知啊？这里是哪里？啊？不晓得在哪里？知道的人讲，有没有人知道？不是，意大利罗马的梵蒂冈，梵蒂冈里面的是哪一个建筑？St. Peter's Church 啊，圣彼得大教堂，15到16世纪盖了120年，一百年才起好。我讲迄阵没有钢骨结构了，迄阵干阿石头啦，所以这个教堂是用一颗一颗的大理石，不一颗一颗的石头安尼砌起来贴起来，很大哦，大到什么程度？我来讲，这人遐大身哦，到尾啊干一点呢？这内底任何一个雕像都有3层楼高，任何雕像哦，三层楼遐高哦。我看一下比较近的，我你看，你看这人啦，啊，这唔是遐管，啊，这12个门徒拢放在顶管啦，12个使徒拢放在顶管，有厉害无？这人呢？啊，古早人啊，16世纪安尼起的，不得了吼、哦！你看内底，我顶管看落去，有水无？很漂亮吼、哦！啊，过来，你看内装，哎，看这是红衣主教在聚会的地方哈，对不对？啊，叫我 shrine 啊，那个叫神龛，对吧？啊，这嘛是雕像，都三层楼还管啊，人在遮看，顶管有水哦，啊，很漂亮，雕了，嗯，哦，正上方看，不水吧？很漂亮哈、哦。看到的时候，我们正常人的反应应该说，哇哦，对不对？他这也是教堂的目的嘛，为何你往天空看，看到创造者，让你产生了敬畏的心，去拜上帝嘛，对吧？目的是目的是这嘛，啊，我嘛看伊嘛真震撼，真震撼嘛。结果后壁出一个声，还要惊一下，伊讲啥？啊，这也无啥，甲台湾庙同款，较大声尔。哦，我听了当中，哎呀，这是什么？我跟着这一团完蛋了，我以为跟对团了，结果伊讲就安慰我讲起来，果然没有错。接下去的日子不好过，我去Osei Museum 奥赛美术馆看画。我去看图了，奥赛美术馆在法国，啊，就一进去之后，没多久，那老师没去了，我就不管他们，我继续看我的画嘛。2个小时以后，啊，我就走到地下室那礼品社，啊，看那顶老师在那坐那喝咖啡，我说，啊，徐老师你怎么沉那么久？我说什么沉那么久？我在看图啊，啊，这就好啊，啊，找你去啊，啊，还有问看他吃喝咖啡，我说我来就是要看图啊，那刚好那种，那册店有在卖，啊，每一把图都有，下面还有解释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发现问题出在哪里？我们来看原作呢 ，original work。啊，结果你不要很凶，真的，你因为这些老师以前都是看教科书长大嘛，啊，看到真品不会欣赏嘛。你那种 gay 起端，看到真的物件讲起，我要不要拒绝不要去看它？就是跟那些网络宅男一样，对不对？每天在看网络美女嘛，啊，就是相机这样子看，啊，眼睛画的大大的、亮亮的，啊，就是变成美女。啊，碰到真实世界的美女吓了一跳，啊，那怎样呢？3D 的，还会流鼻水，还会拍卡像，放晒买草，对不对？每天要化妆，啊，没有化妆不能看，这真实世界会老哦，啊，有笑脸，哎，给他老，啊，给赶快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种美女你看不到，你只能看网络上那个虚假的2D 的美女。黑豆奇，我们都是在虚假的 information 跟 data 里面长大嘛。我们有假期大汉，看到真的东西
不能接受了。这都过去的台湾人嘛，啊，过去这我都想这个代志，这款的人去教咱的囡仔，那怎么办、啊？我们的小孩子天才到他手中就完蛋了呢，变蠢才了呢，干不是？我也烦恼啊，我都在想这些代志。后来我想，因为我也是老师啊，问题出在哪里？应该那几集，还可以一集一个 trivialized 把东西琐碎化 ，OK。Make something seems less important, significant, or complex than it really is. 就是把东西弄得微不足道。台语讲一个简单，你就听。叫糟蹋，刚刚糟蹋，安那糟蹋，就是本来是一个官位的所在，个坑个就给，对吧？对啊，讲啊，这无啥，安怎安怎，对不？迄就是给你糟蹋，把鲜花放在牛粪上就是糟蹋，对吧？所以啊，对吧？这就是字的意思。啊，人是怎麼會糟蹋？我要想原因哦，几个原因，我要讲结论。They simply don't have the capacity， 没有这个能耐来欣赏眼前的美景。Capacity 就是我来讲哦 ，capacity 是怎样？电学就是电容了。等到你的手机关起来哈、啊，不好意思，关机啊，谢谢。能耐是什么东西 ？Capacity 就是。讲一个较简单啦，倒定一大堆二三十道菜啦，你有材料吃无？无，因为我胃干来遐大，啊有材料变那个吃落去，你只有增加你的度量，对不对？像大胃王增加度量就是中加嘛。所以既定老师是无迄个 capacity 去欣赏艺术品嘛，除非你增加他的 capacity 嘛。那怎么增加一个人的 capacity？ 透过一个东西叫做 language 语言。我现在讲，我懂得英文、法语、台语、北京语、日语，我的世界就一定比你只懂得一种语言的大，对吧？没有错嘛。一个语言代表一个 realm， 一个范畴嘛。那我知道的语言，比如讲，我讲个简单啦，知影台语，内底有几字，我请问你吼，要翻成英文没办法翻呢？现在讲，乌病病，青顺顺，红叽叽，啊。对吧？对吧？青顺顺，对吧？还有啥？黄油油，还有啥物写？啊，鹅索索，鹅扁扁，拢会使，对吧？啊，这里边啊，翻成英文，你翻不掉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以这语言的趣味加艺术，跟它叠这个语言里面嘛，它不能 transfer 到另外一个语言里面嘛。啊，英文的其他的字，比如说 peculiar， 这字啊，被中文人家讲无法多嘛，所以这语言就代表一个新的范畴。哦，来，下次打鼾请小声哈、哦，这是一个礼貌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。然后这是一个范畴嘛，你 capacity 不光是只有讲语言哦，还有讲其他东西。语言有很多种，有吃的语言，有听的语言，有看的语言，对不？一言不行还讲哦，比如说三千块收成牛肉，你我要都交吧？三千块收成牛肉，我说不要加。去吹个落去，我来讲，我跟你讲，你糟蹋了三千块的牛肉，因为你不要吃啊。我讲红酒一罐一万块，我多，我煞不要啉，咕噜咕噜的啉落去，你糟蹋了一万块的，因为你不知道怎么欣赏这个物件。你牛肉要搭配的，你会不会欣赏吃牛肉的感受啊？不同的级数的牛肉，你俩不要，你没有这个能耐，你就吃不了这个东西。你没有这种语言，还在哈？语言也有很多种，也有色彩的语言呢、啊，听觉的语言啊。你会不会听歌？你只会听一种歌吗？还是各种语言的歌？抽象的语言的歌，有歌词的歌，啊，英文的、中文的、各国的语言的歌，所以 range 嘛，你增加不同的语言。OK， 讲到这个，他还有一个问题，这个老师还有一个 decoder 没办法解释。我今天就是给大家不同的解码器，让你解释很多看到的现象。哦，来，你满堂讲台湾人没有 capacity。当然很有能耐，什么能耐？假笨手的能耐。阿公，你不要讲说台湾人没有能耐，有能耐，什么可不可以？哦，听到新三色电视也开起来，哦，下人抬下人，啊，下人甲下人安怎安怎，啊，耳孔都夹起来，对吧？哦，就真正来听。阿奶讲的是个发力的啦，正的啊，好的事情，阿都要度过啊，对吧？讲的发力大就得个忙起啊，对吧？就表示你在这方面 ，you don't have the capacity toward good things， 你没有能耐去欣赏好的东西，但是你有能耐吃坏的东西，假笨手的能耐今后，
对不？所以你就自然听音嘛，你的耳朵就会压起来去听一个卖后卖代志嘛，对不？所以我们现在要增加你在家胸口，我们让你的整个 capacity 能耐改变方向，对不？我们在时间被个台湾人说，你看变安呢，无简单呢。过去你是有什么教育大汉呢？我在短时间透过上课呢，你连你家己翁、家己的某拢无得改啊！你想讲你来家外个人家己改，跟他上课没有啦？我在筛选人，哦，透过上课看你可以听到什么程度，来决定你以后做什么事情，哦。来个语言哈、哦，然后今天跳快一点 ，paradigm shift。这是过去我初级班讲的哈，咱台湾本来是部落形式，后来大都王国、西班牙、荷兰殖民地，后来到大日本帝国的时候建构台湾的主管。真正1945年4月1号，大日本帝国宪法颁布在台湾，从此以后台湾真正改变了性质的改变。哦，你们没有上过的就是 review 一次而已，就这样。Decoder 就是解码器，来。你进到那个教堂，你们开个十几万去欧洲玩这一趟，我现在就让你看到这幅画。请问，林雄雄来个家讨景，导游把你带到前面，请你欣赏，说是世界伟大的艺术作品。阿里边来欣赏，你跟我讲啊，就是啊，米开朗基罗，你看到这也要欣赏诶。会欣赏举手，看到这雕塑也要欣赏，像亚洲，怎么欣赏？想象啊，怎么想？你觉得好了，我靠近一点给你看，来，母亲哦啊，什么人？你来对象，你知道圣母玛利亚，我让在啊，你好啊啊，也搞这项啊，耶稣啊，耶稣想让他倒掉，他是歪啊死的。啊，死掉！啊，那放在这因妈妈的，不，玛利亚的膝盖上面。那、啊、玛利亚的表情，下面看，悲伤，不太简单的，那事情很复杂。阿弥陀，一步一步带你怎么欣赏艺术作品，好不好？咱台湾人过去拢啥，制造业起家，对吧？叫你形容形象，这波摘掉，我一步一步带你们进去。先讲制造业语言，制造业语言讲啥 ？material 材料嘛。我来讲。这个雕塑作品是规粒大理石刻出来，有厉害无？这个不简单嘛，一颗大理石安刻一个雕像出来，有厉害哦。我讲过去吼，你刻错手指头，断去，阿咩喏，两都断去哦。过去没有这种胶水啦，你一盖都要刻掉，哦，那就厉害啊，对不？啊，你刻坏怎么办？重刻啊，再拿再找再从一块大理石再刻一次啊，而且不简单，这所以叫做米开朗基罗的大师嘛。同样一块大理石，把它刻出来的嘛，啊，不是干那哦，一块大理石要刻出什么皮肤的感觉、人的肉的感觉、布料的感觉、头发的感觉，是不是？感官变变要多石头哦，对，刻出西人的样子、外人的样子，有不简单不？有厉害嘛，对吧？这是制造业哦，我现在只是在讲制造业哦。再来，我们进入服务业，对吧？服务业最重要。啊，我随便讲一个电影产业是吧？电影产业啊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你在宣传电影的时候要做什么？海报对吧？海报要选什么剧照对吧？啊，不，你别去看电影嘛，你去看那边《黑暗骑士》，我好看啊，剧照给你坑快啊，你又看那些剧照，讲哦，好像很有意思哦，我想去看，对不对？剧照就是要 promote， 就是宣传海报嘛，宣传海报要找很好看的图片嘛，你要去选那个点嘛，对吧？好了，这个比较复杂，我讲。半折指数怎么好看呢、啊？半折指数，是吧？他人也不帅，对不对？就是他表情表对了嘛，对吧？演员表情若丢，这出戏就好看，对不对？表情都在丢嘛，啊，表情都在丢，一边啊，伊都在怎样构图，安那进行嘛？进行到那个点上，应该什么情绪？你若表演过头，那个三八，对不？表情无搞，你就讲啊，这澳大重新来换一个人，对不？表现的恰到好处的时候，大家观众。投入你的故事，你会觉得啊，这就对了，啊，个按赞对吧？啊，就这人去看，啊，就是一个成名的艺术家，一个演员嘛，对吧？赶快，我是导演，我要精简雕塑作品，我不可能做100个雕塑作品给公告书嘛，我只能选一个啊，我要选哪一点？啊，就是讲究了，
你个人讲玛利亚这表情好不好？唔知，因为你唔知故事啊。你首先你要知道这个是什么故事，之后再看他表情对不对，再去 match， 对不对？最后才知道说这是不是好的作品嘛，对吧？但是你若唔知这后边是什么故事，啊、你看无啊？你讲我刻个真好，好一点对，你唔知嘛？所以我先跟你们讲这个故事。但是呢，我跟你讲，整个西方的故事里面，你如果不知道什么叫基督教的概念的话，你不要读这個。我读到艺术史哦，我80%都看不完了，因为大部分雕塑艺术作品是有宗教的意涵在里面嘛。所以你首先要知道什么是基督教嘛，没有错吧？你在座不知道基督教，请他给他去会不会？不知道基督教是什么，在讲什么，请举手。只有一个人不知道啊？你们剩下人都知道，知道基督教是讲什么，请他给他去。也没有几个啊，不给他去什么意思啦？哎呀，大家多一点参与，来，请放下。我跟你讲哈、哦，不给他去就放轻松了。我还是要讲了哈、哦，给我七分钟，我把基督教讲完，至少你有个背景知识，让大家都登来攻这些，好不好？我讲基督教就是在讲解码器。你要看一个作品，要开始解码嘛 ，decoding。解码器是什么呢？我来讲，解码器就是你去日本买一个 DVD 登来，你到那是讲这个码区不同款，你看不到对吧？你要买一个解码器，一个在本来是乱码会清除起来。赶快，你看无这百度，我给你解说，迄就是解码器。哦，啊，听我讲哈，基督教是什么？七分钟讲基督教不容易呢。啊，基督教那么，嘿，怎么拍手？你先听我讲完嘛，我不一定讲得好啊。七分钟哈，徐老师，你如果要七分钟讲完基督教，要特殊方法，我用反面点题的方式，好不好？基督教第一个不是劝人行善。哎，你们在座有没有基督徒？听听看哈，请放下。基督教不是劝人行善，错了。就宗教不都劝人行善？什么基督教不是劝人行善？你错了。基督教反而是说你要行善进天国，够个不可能。你要透过行善进天国，老鼠的，没这机会。第二个，基督教不是精神寄托。基督教啊，主要在讲的不是精神寄托啊。我以为宗教都嘛是精神寄托啊，那那不是，偏偏不是啊。基督教又不是劝你加入一个宗教，你够个喊嘛？啊，不，你那基督徒受洗 gay 啊？我讲不一定，你可能受洗加入宗教，可能最后没有进天国嘛？喂，不，所以耶稣上次不是讲说叫我主啊主啊，不能做进天国啊，还一病还赶鬼还不一定哦、啊，做魔术不一定进天国，没得报警啊，对吧？啊，所以这个下一步是什么？不，你基督教是在讲什么？如果这都不是的话，那你基督教什么奇怪的宗教、啊？简单一句诶，基督教叫做救人不死，救人没死啦。哦，这个我喊基督教救人不死哦，一天到晚在看，不是有基督教坟场吗？对不对？因为我也参加过基督教追思礼拜啊，上面救人没死，也表示基督徒有死的嘛，对吧？我才参加追思礼拜嘛，啊，偏偏的人、啊，那你要讲我说错，首先要知道我对死的定义是什么嘛 ？What's the definition of death？在基督教里面观念里面，死的定义叫做什么？分开 ，separation。你人的死了，灵魂离开肉体，是不是分开了？但是基督教还有一个定义哦，人跟上帝分开也是死，叫灵里的死；还、啊、一个叫肉体灵魂的死。啊，基督教让你复活，救人没死的去，让你的灵魂回到你的身体，啊，你跟上帝的关系会不会来往？就是这样，这有简单吗？那就是没死。啊，灵魂怎么回到身体？有人说我身体老早就火化烧掉了。不知道谁，很简单嘛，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，够做解心地合理嘛？上帝是造人的嘛？啊，你够等级的话嘛？对不？你要知道哦，基督教讲的上帝，跟咱一般想象，咱台湾人行为是不赶快哦。台湾人想讲哦，行哦，真简单嘛，就是人做就后变圣人嘛，啊，圣人做得很好以后就变行嘛。基督教观念完全不是这个哦，基督教定义的神是无所不在、无所不知、无所不能的上帝哦。英文字叫 omnipotent omniscience， 这个字比较难，你们不用管。但是在讲这样的神哦，这个神是创造时间给人家用哦，他不在时间底下，在时间以上的神哦。这真奥妙的代志哦。我但是我要讲这哦，基督教这个神哦啊，先讲这个，讲等来，我不讲那么深。下一个问题就是，你讲基督教救人不死。啊，你上帝造人是让人死的嘛？你要下一个问题哦，你上帝造我是要本来就是没有他死的哦，对吧？所有的人都死嘛，啊，你上帝造人是没有人死的哦，偏偏又不是，对不对？我刚才讲死的定义是分开嘛，
啊，上帝创造人就是没有人死，不是哦。那你要讲到死、啊，那你要下一个问题：人为什么会死？人两种也死。那我有几个观念要讲。第一个，死的原因是因为罪。啊，你又要讲什么是罪，对吧？根据基督教罪的定义，就是射箭瞎箭，没有射中靶心，崩在。罪的意思叫做射箭没有射中靶心、啊、你知道瞎箭不瞎掉？用哎差一点点嘛，比赛，比如说0.99999也不是一啊，差一点点都不可以。基督教对罪的观念是安尼哦，差一点点都不行。阿哥，你小时候犯过一次错，你就是犯过错，你就是犯罪。没有说啊，这话虽然一直走哎，起码不省。没有，你因为上帝在时间以外嘛，你有做就有做，没有做就没有做。还有一个观念，基督教里面哈、哦。那行功犯罪的讲，不该做去做叫罪，对不对？基督教说你该做不做也是罪。哦，这够狠嘛嘞！那两个定义就把你掐死，这个还够不够严重、哦？还有更严重是什么？基督教讲什么？还有一个观念哦，更特别的观念哦。他说眼睛恨没有，你恨人就是杀人了。你眼睛看到妇女动了一念，你已经犯了奸淫。啊，这么句话讲是亚述讲的，对不对？耶稣讲的嘛。这唯心论呢？如果讲到这个地步的话，谁都可以目解龙爱戏，对吧？都是犯罪了嘛，每个人都犯罪了嘛。啊，现在问题就是为什么犯罪要死，对不对？犯罪为什么就要死？我来讲，还有一个本性要讲。我们讲这个基督教的神，他有一个本性叫做圣洁，叫 holy。圣洁的是垃圾跟肮脏要分开了。意思的是说，你如果犯罪的时候，在神眼中看来是污秽的，他会做一个动作，就是把你跟他做切割。你跟上帝创造宇宙生命的主宰分开，你就等于死亡，就这样了。让你跟生命的开端切开，就是死亡，就经历死亡了，就这些意思了。啊，这个神还有一个特性叫做公义 （justice）， 他就会对于你犯罪的行为可以给回应。啊，公这有点复杂，我讲几个简单的。有一个法官坐在审判台上，啊，有人犯人来啊，啊，这个叫尚万强讨。讨得面包细当送走，下一个结伙抢权十一刑上诏，啊，过来个上节郎来，啊，判不下去了，为什么？这你见啊？那这个法官可不可以不要判这个案子？因为是他儿子啊，不可以嘛？他不判他就不公义嘛，不 justice。但是判下去够唔甘对吧？因为这你见呢，所以之后怎么办？找人保释出去吗？啊，保释的话，你可以找。监狱其他犯人来保释，不可以嘛？你一定找外面没有罪的来保啊！全世界人都犯罪，谁有资格保？没有嘛？最后什么？法官自己下来，法官自己下来啊，替这个犯人付上代价。这就是基督教的概念，就是神道成肉身来到世界上，以耶稣的样式出现啊，就是为了世人死。所以亚述来的目的的是被戏。哦，耶稣来的目的就是定十字架死的哦。可是直到这边故事还没结束、哦，死以后一定要复活，复活在证明一件事情，你不是人，你是神。所以基督教的核心是在复活节，不是圣诞节，你不要搞错了。你要毁掉基督教很容易耶，说实在，你只要证明耶稣没有复活就好了。这是基督教的核心哦。好了，我也不是牧师，我也不是传教士，我今天目的是要跟你解码。有了刚才的故事，你以后你回来过来看这件事情。我们再看圣母玛利亚的表情，也要看呗。我跟你讲，他是什么心情？不是伤心而已，伤心有，绝对有。第一个，老母惊，对不？他惊死你，绝望是还没有了，但是他现在是面临崩溃的边缘。我要慢慢解释这崩溃的边缘。第一个，一怀这个胎的时候是圣女怀啊，在圣路怀胎的嘛，他是处女的时候怀孕的嘛。一准都该供，这以后是神嘞，兄弟啊，他也知道他是神哦，啊，神怎么会死在我的腿上？对不对？意思就是说，玛利亚这时候看到死掉的耶稣的时候，不光是妈妈对小孩子死掉的那种感情上的痛苦，还有一个，我的神怎么会死在我的膝盖上面？啊，这还是神吗？也就是说，对他过去所有的信仰是一个挑战，是要崩解的边缘嘞。他不知道三天以后耶稣又复活吗？这是三天以后的事情，现在在三天之前哦，所以他这时候整个犹太人的信仰，那个对弥赛亚说弥赛亚就是他的时候，可是他又死掉，一起没办法了解，这压力太大了，一下他信仰，一方又是个人感情的因素，所以很多东西交杂在他的心中，他
那个表情就对了，还在不？他如果哭到如上考比，没有希望，不可能嘛。他又是那种坚持他的信仰，然后又看到面对这个现实是这样发生，他这个表情就很复杂。所以米开朗基罗厉害就在这里，他掌握到神学的背景，再用这种人的感情的表情表现出来，不会过度悲伤，也很有 reserve， 又在那 contemplate， 又在复杂，又在挣扎，很多复杂的感情，这块表情就对了。这样会看吗？你们现在都已经变得很厉害的艺评家了呢。我跟你讲，难怪他是米开朗是艺术大师，他这样来创作，这就是给你们解码器。我先跳快一点，之后另外一个地方叫 Caravaggio， Caravaggio 是另外一个艺术家，他画什么？耶稣复活以后，他有一个叫 Doubting Thomas， 这个作品就是多疑的多马。耶稣那时候复活以后，跟他门徒显现，突然门徒在教会说耶稣突然出现，那些人门徒看，这人啊鬼啊，耶稣说鬼没吃东西了，来酒给我喝，饼给我吃。耶稣在他们面前吃了，吃了以后还有一个人觉得不对，你在变魔术呢，我又没有碰到你。耶稣说来来来来，给你碰给你碰。那些人都真的去靠近耶稣，给他谈，说这是我靠在坑。你知道为什么有洞吗？以前耶稣钉十字架的时候，他们刑罚吼，你人啊无死个头吼，未使绑落。按那证明你死个头，就是用你放在那个十字架上面，要不然要下来的时候又活过来又跑掉，对不对？确定你死透了，就是用这请给你堵落去，堵落去就血流出来，血会流下来的时候，组织液跟血小板分开就是死了。我来讲，你们如果知道医学的话，组织液跟血小板分开，就是真的死掉的人，一阵那个绑来，是安内了。那现在他去看了，所以耶稣那时候安内，到天他妈时光啊，我相信了。耶稣说吼，人嘿吼，你是蒙着看着你才信的，更敢听到福音都来信的，一块呢，更加福气。这都基督教在讲的东西哈。过来，但在座各位有很多人还是不知道什么基督教。我讲世界上22%。31.5%是基督教，那其他跟基督教有关，有回教有16亿，无神论有16.3%，印度教村内在一起这个呢，我们不应该 ignorant， 对这个主要的宗教不知道还讲什么。给那里上过课之后，你至少有个概念嘛，知道基督教在讲什么，不会说完全不知道。我今天只是给你们这些基本的概念而已。过来，在基督教讲的神比较像是跟咱台湾人行为不敢惯哦，当然我们亚东方的宗教比较像是人为中心，制造不同的神来拜。我们遇到生活上的困难没办法解决的时候，让你制造一个神来解决那个不能解决的问题，对不？一个叫做功能神，叫 functional god， 另外一个叫做启示神，是 reveal revelation 是不能贴黑盒子，你不知道打开，你知道叫做 revelation god， 是以神为中心，人是由为着神创造出来的观念。东西方的观念差别很大，也不能讲东西方，也许中东地区了。这个是 Bernini 创作，他有另外一个雕塑，我觉得他技术不会输给米开朗基罗，但是就他讨论的议题的深度广度来讲，米开朗基罗胜出嘛。他以前说一个男生追求，这是希腊神话啦，一个男的追一个女的，追到最后一秒钟好不容易给他碰到的时候，那个女的变成树枝，他不得 enjoy life， 对吧？他就很悲惨，就 zannen， 日文叫 zannen， 很残念的，对不对？这是人类的那种，经常都在我们在追求，一辈子在追求一个东西，到最后没办法享受到追求到的成果。比如说有人赚很多钱，就得癌症死掉，对吧？这种就很惨的事嘛。那就是他在讲的人的悲伤，但是米开朗基罗讨论议题更复杂，对不对？他要处理 issue 更复杂，所以他会胜出。阿弥哉哈，来过来。在罗马地方在广场有一个 fountain， 喷水池啊，喷堆底啊，它里面来，你们看到这边，你们会看吗？会欣赏吗？我讲个概念它里面是四个，以这有个雕塑都得喷水，里面有四个人，好像神一样，一个叫 goddess， 就是河神呐、它里面四个河神代表地的四极，你不看我今麦底下讲讲帝国节嘛，对吧？罗马那时候是帝国，他就把地的四极，你知道河流是生就一个文化的发源地，对吧？河很重要，所以你把河神俩个我家标起，我是通底价嘛。我把恒河的河神抓来，我把尼罗河的河神抓来，我把南美洲的河神抓来，我把多瑙河的河神抓来，我就是
世界中心嘛，我够大才可以，所以帝国才给我那种做机关最低。帝国做这种水池是在宣扬国威嘛，对吧？啊，你如果新加坡做，这不是笑死人吗？是不是？你什么东西嘛，对不对？你要真的帝国在我那种做机关代级嘛？好来，所以后来在1889年的时候，人类盖过最高的塔出来了。我为什么讲到法国？这是什么？巴黎铁塔，我来讲，那叫做埃菲尔铁塔，在巴黎。巴黎因为咱较无法度讲的埃菲尔铁塔，其实它在巴黎这个地方的铁塔。OK， 它叫埃菲尔铁塔 （Eiffel Tower） 哈、哦。啊，有几只脚？你知道吗？还有几只脚？四只脚啊？为什么这四只有 reference 的？它不是随便弄四只，它也可以弄三只，也可以弄五只，都可以啊。为什么四只？我来讲，这个都讲讲的地的世界感官艺术，只是它宣告一个新的帝国开始了。这个新的帝国再次占地为王，骑马打仗。从此以后，有三度空间，能够有制公权的才配得叫做帝国，还在吧？从此以后啊，所以从这个以后开始有飞船，开始有飞机，就开始啊。法国宣告一个新的帝国的定义开始了。下一个60年以后发生另外一件事情，什么事？美国人登陆月球，60年新的帝国起来啊，新的帝国起来了、啊，阿姆斯顿登陆月球，对吧？我虽然一种去看啊，电视啊，转播啊，黑白电视的时候转播啊。我的一小步是人类的一大步，对吧？有讲过这嘛？哈、哦，啊，贵国不啊，过这美国这个大帝国出来了，过来一个，你想，这个 Curiosity 好奇号登陆哪里？火星呢？人类所造的东西，这火星上去拍的第一张照片呢、啊？火星上面的照片呢、啊？讲这火星，你讲也无什么感觉啊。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到月球很远，对不对？请问，地球到火星的距离是？地球到月球的几倍？地球到火星的距离，地球到月球，月球已经就近啊，对吧？啊，将近1500倍，1500倍，吓死人的距离。我来讲，人类科技要在那个短时间要把讯号传回来，又能控制上面的无人遥控飞艇啊，船艇。来下一个，这是什么地方？知不知道 ？Louvre。罗浮宫啊，罗浮宫的什么 entrance 入口处，哎，对不对？啊，这向走，你知道？贝聿铭，对，很好。啊，贝聿铭喜欢到哪里走？他高兴吗？他喜欢吗？总是讲个道理嘛。建筑师设计东西没有在不讲道理，随便放一个东西，人家会排斥嘛。那为什么做这个三角形？你们也需要解码器嘛？我要告诉你什么叫解码器。这个代表什么？金字塔代表什么？埃及嘛，对吧？我跟你讲，法国人一向以为 他不是在武力上面的帝国，他认为他是文化传承的帝国，整个欧洲文化是传到他那边延续下去的，他以这个帝国自诩。哦，那欧洲文化是从哪里来？他们追溯到埃及、希腊、罗马，现在传到法国，所以这个东西就很有意思，对他们来讲就很有意思。来下一个，另外一个帝国也很大，叫英国。英国扎吉有 KJ 呢。这什么时候啊？1851年的时候，万国博览会都去这呢，不得了！1851年，我还讲这话多，你可能不知啊。台湾人就是要慢慢一步一步跟你讲一些细节。我还讲，这是一个博览会来，得有摊位，光是摊位有多少个？14000，不是千呐、啊，14000个摊位。可能这个数字你还不晓得什么概念。你有去过世贸的摊位？一个摊位的贵人狗。啊，一个摊位少说2个嘛，啊，最多4-5个嘛，对吧？啊，14000个乘以2乘以3多少个？刚才够摊位哦，我还没讲说来参观的民众哦，对吧？后面有10几万人要在这个建筑物里面，啊，这10几万人在这建筑物要不要吃？要不要喝？要不要上厕所？你要准备多少个厕所给他们用？啊，里面是不是有动线？要不要电梯上上下下？啊，这个都用玻璃哦，1851年的时尊哦。你啊，做那时候都去这样，英国那时候国力已经这么强了，它里面要有饮水设备啊，对不对？那有交通设施啊，那时候的英国展现国力是透过万国博览会来展现国力，后来也有一个博览会在台湾，对吧？它就是展现大日本帝国的实力给人看嘛，赶快的艺术嘛、啊、好啦，啊，说到这些，你们免不了要说世界上的最大的国家嘛，最大的国家。我问你哦，美国是不是最大的帝国目前？是不是啊？大家好像没有反应，被困起啊！
八点还好吧，没遐早困啊哈。美国是啦哈，最大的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哈。啊，请问你美国人最这么大的帝国，每天是在做什么？上班吗？啊，他每天都在某营上面待机，生产报国？错了，每天都在玩。美国人最大最多时间花在玩，花在做梦，花在做教育，花在学习打仗。你把美国人的 GDP 把它分解下来，它主要的 productivity 是在这几个区域。玩，我现在讲，因为查甫拢看咧运动节目，对吧？美国人最大的几个嘛，啊 ，NFL、NBA、NHL、MLB， 棒球嘛，曲棍球嘛，美式足球嘛，还有美篮球嘛，对不对？这几个东西加起来的产值每年是多少？440到470个 billion，billion 是十亿，十亿、百亿、千亿、4700亿美金每年哦，产值。光是这几个产业，运动产业产生出来的产值要多，惊死人诶！哎，4400亿乘以30，这是台币的数字啊，几啊条？12条，是不是？还是对吧？每年给它运动的产生，这不得了，让比咱的产值够给贵啊，唔知贵啊倍嘞，只是玩而已嘞。我还没有讲它衍生性产品好哩呢。啊，除了这还够啥？因那个几个的梦想，比如说 NASA 每年的 budget 是8.724 billion， 10亿100亿180亿，每年就 fiscal year 每年以0.5 哦 total budget， 美国的总体预算是3 trillion 哈、哦。这个 NASA 做什么？主要是探索外太空，对吧？对吧？但是他们有探索海底，还有地底的东西。页游研究是因为探索的结果之一了，每天都在梦想事情，他花不少钱。还有一个什么教育？美国 ，BGO 啊，全国至少有多少间大学？4500所大学了。来，我只是随便找美国的一州，加州的大学就有这么多间了。这里面随便讲几个有名的大学给你批判解，随便讲伯克莱、斯坦福。UCLA、USC 这几个大学都已经不得了了，每一个学校都是世界级的学校呢。来，我告诉你看一下，这是 Ivy League 大学。我想美国的前20名大学，每年因他们有捐给学校的钱哈 ，contribution 到学校，每年有420个 billion， 约13兆台币。13兆丢在美国的这几所学校了，捐给学校，因不是靠政府补助呢。刚才看人靠美国因毕业的学生捐回来的钱就是13兆台币，你惊死人吗？所以就投资报酬率来讲，你当然去美国念书啊，让开下这钱去投资你的教育，去用下旧。你讲美国学费贵不贵啦？以你收到的 education 来讲，跟比较你付出的代价，这个绝对划算的。所以带来黑市苗被去美国受教育也都相当，受到最好啊。然后浇水浇不了，寡着你，然后捐了不知道多少钱盖出来的大学，你去那边花了几万块美金都给他掏，有的人还拿奖学金呢，对不对？我就想，这种乡愁啊，乡愁这种帝国做的代志嘛。下一个，我就想有没有看过？看过举手，你们有看过美式足球举手？有哦，那在座没哦？啊有啊有啊有 ，American football 啊 ，American football 啊。你们电视有，可是你们不会看，对不对？他的 game 的 rules 你不知道嘛？外公，这里的青菜姐汗照是200公分呢、啊。黑哥在咱的同性也有一个200公分，我公你的身体有没有好？差远了啦。你的同性有一个很高，也是200公分。外公，那两个在，所以这种人，你去玩游戏的时候，你会冲撞，冲撞的力道吓死人，断手断脚都有。所以你要带钢盔啦，给拢了，带那个保护的那个盔啊。哦，啊，这已经高中诶，已经高中就开始算哦。高中汗臭的要好啊，那个大学队啊，职业队啊，每次比赛的时候，这么多人在看，过来找把人给看嘞，这很大的产值。另外，你看伊怕法，另外好像没啊，这不断手断脚才奇怪，对不对？啊，最后都上担架嘛，对不对？你看这种打法，惊死人，对吧？啊，想到别来算，我继续再介绍啊，它里面有 quarterback， 有 receiver。有 running back， 啊，有 lineman，
有不同的位置要跑，啊，有对方有 defense， 有 offense， 有 second team， 都不同人在玩这个 game， 很复杂哦。你下面他每一次都那个 quarterback 会看教练指示，教练在 sideline 会跟他讲，那教练的讯息从哪里来？从那个球场的最上方，有一个专门解，有几个专门解读对方战略的人，用无线电对讲机讲落去，讲对方用什么战术，我们要用什么战术回过去。嚯、哦，你看拍解球拍个要复杂呢，一个队里面有这么多人在，贵啊霸狼两边都是几百个人在派出几个人出来玩的呢。随时要换更换球员，受伤的下去换人，受伤换下去换人呢。哎，看这关规模的球赛才真是吓死人，全世界没有几个国家可以玩这种球赛呢。美国、加拿大顶多一些小 team， 欧洲一些小国家，日本都没在条胜。为什么？因为这关人种啦，没像汉朝要大声的啦，没有这种人来玩这种游戏，你知道吗？就算你有钱，你也玩不起。所以只有帝国才可以玩的游戏。啊，你觉得这种游戏很像什么？很像战争，我来讲，就是战争，他在做战争的准备。哦，每个战术的运用 ，offense defense， 你基本上就是这些概念在战争的时候使用。每个人身体都练得，外供，你进去里面就知道领导统御是什么。每个人知道我的位置在哪里，我会把我的 position 玩得很好，最后成一个 team 才能出去跟对方对打。每个人都要比赛，他们的这个 team 有没有足够效率跟对方打。这样子难怪是帝国嘛，对吧？来下一个，啊，这个只是美国随便一个大学的 Big 12的联盟，他们不同的钢盔。你们要先离开没关系，按嘛哈。哦，来，接下去的美军呢，啊？先让你们知道什么是美军。阿联酋将你阿里基就来展开 Big 的送奖嘛，对吧？美军每年有18兆台币预算，这是2014年，今天哦，早被挑了。U.S. Army 来电哈，那个。它有几个军种 ：United States Army、Marine Corps、Navy、Air Force、Coast Guard， 这是几行？哦，每个军种的下水，你讲中国有航空母舰啊，美国那几百种航空母舰，吓死你哈！有无人飞机，有无人的那个快速的舰艇嘛，还有很厉害的潜水艇嘛，对吧？这个无人飞机啦，还是以前 U2 啦，哦，哦，隐形飞机，对吧？啊，这是 Marine 嘛，哈，嗯，来，我今日跟您讲这哈，都叫是艺术节嘛，过来，帝国节嘛，你无得加，我今麦个讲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讲较紧，我今日要讲艺术节嘛，这种图哈，它有一个共同点，你们知道什么共同点吗？看得到吗？看得出来吗？这些话放在这边，看来好像是随便乱选的，可是它有个共通点，我待会再讲。啊，这个也，这个是印象派的啊，哦，那起码台湾人可能看是这个阶段的，过来的看不啊，这个看得懂吗？大部分人就看不懂，初级班不算哦，初级班我讲过，这叫立体化。看不牙就，看不懂的举手。哦，有人看不懂，好，我问你，我只问看不懂的哦，看得懂不要回答哦。请问他是画飞机大炮吗？不是嘛？哎，你看得懂啊？请问他是画男生还是画女生？女生啊，你又知道他画几个人？五个人。哎，那你看得懂嘛？你不要讲说你看不懂，只是他你看得懂的认，你跟你之前的认知的画人不一样嘛？你不可以说看不懂嘛，对吧？你还是看的某种程度上看得懂啊。那我教你怎么看，我给你解码器，你就会看，好不好？第一个，这是不是麦克风？啊，这样也是麦克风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样也是麦克风，这样也是啊。干嘛一定要那款？啊，你看我是这样子啊，这样也是我啊，这样也是啊，这样也是啊，都是我啊，根本一定要按钮嘛，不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时间固定，观察点改变，时间固定都是按钮叠加，啊，你看的点，跟到最后放在一起就变这个样子。所以有的是从这边看，有的是从那边看，就变成叫立体画派。立体画派是 Picasso 在1911年已经画出来的。恁阿公阿妈做一种画图，你怎么看无嘞？还没钱喊。对不？啊，短人卡在这边呢，啊，你没有解码器你就看不懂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过来。Picasso 哈，他开启了一扇门，他画立体画派哦。他说他跟一个人学的，跟谁学？他跟塞尚，塞尚就是这个。塞尚以前画的什么？他很喜欢画山，所以他后来就搬到这个叫 Saint Victoria 山前面，住在那边，每天画这个山，画到后来变成画成这样子，就大概派给来啊。啊，
这个山看来不像山，对不对？好，你要解读它，我要跟你讲一件事。你们有没有写生过？小时候有没有写生？写生在做什么？就每天带个便当，不是、啊，当天带个便当，带着老师的话，带着话剧啊。老师叫你们要集合在某一点，开心围嘛。啊，围料吃便当很高兴回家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我问你，写生的时间通常多久？半工哇，还是啊？几个小时？三个小时？六个小时？有没有人写生三十分钟？有啊，我们班的那个坏学生都是三十分钟啊。老师来啊，点名啊，啊就走去啊。要下课以前赶快回来再补一补，就交出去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写生五秒钟的？有没有写生一秒钟的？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跟你讲，有可能，这些都是写生一秒钟的，是不是写生一秒钟？我刚才讲的共同点就这里 ，freeze， 定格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你照相停咔嚓，是不是一秒钟？那我问你，因为当到一半不会动啊，不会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所有的话都是什么定格画面嘛，没有错吧？它时间是静止的，所以一种我写生，我给学生讲，哎、欸，你在画什么东西？小阿明啊，你在微信啊？今麦时间是中午十二点，中午十二点啊，你给我啊，太阳都从这边跑到这边来了，影子都换位置，你为什么画这样子？重画，老师啊，你不要开玩笑了，对吧？你在画早上八点嘛，不是现在啊，那不叫写生嘛，写生是画你看到的嘛，可是你在画早上八点的嘛，你是在想象中嘛。不是真的要写生啊，塞尚这个人就是真的乖乖的乖孩子。写生，写生的意思是什么？他看到这颜色绿色啊，还可以调颜色，调一调放上去，哎，颜色变了，太阳来了，对不对？啊，重新再调一个新的颜色，再放上去，哎，哟，云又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这个画了三个月的话，表示是什么？这个三个月以来对这座山的写生，对不对？所以他观察点不动，时间在动，对不对？刚才毕加索是什么？他偷他的是时间不动，观察点改变，还在不？他那个偷的啦。所以毕加索他做的事情是什么？观点不同的时候，他开启了潘多拉的盒子。从此以后，对画画的观点可以不一样，他就产生什么？画画为什么要画在画布上？不一定嘛，对不对？画画可以像什么？大地是我的画布。我插避雷针，雷打下来帮我画画，上帝的手帮我画画，爱塞。哦，他重新定义哦。OK， 还有人就说，我从山上把推土机把土推下来，在海里面绕一个圈，这也是作品了、啊。哦，很有趣。有的人说画画就是概念加上画本身啊，他这几个他把它拆开来，这是真的椅子啊，这是画的椅子啊，这是字典上定义的椅子，可拆开来，对不对？也可以啊。有的人说漫画也是可以画啊，来，有没有看过这个？没看过哦，这是一个岛啊，这是岛啊，这个岛啊，啊，这边是船，有没有船还在开，对不对？有一个艺术家叫做 Sean， 他用粉红色混了小的布，把豆给包来，他鬼死人就爱包物件，他把岛给包起来了。哎，你们可能还是不会欣赏，还是制造业，来，我用制造语言跟你讲，我请问哦，这粉红色布料包起豆都要多少布料？湖南写哦，啊，拜北塞北哦，你起顶不会加起来哦。这个岛包完了，还要下一个岛啊？请问你包的时候，那个水会不会流动？这就河流啊，啊，你要固定啊，你要定锚，让这个宝贝给我飘走，对不对？再随便讲，你要拍这个张照片的时候，就要坐直升飞机，带两个 crewman 驾驶摄影师上去，对不对？我讲在台北市啊，那周姐刚七八万，啊，你那天还天气特别好哦。那、啊、你弄这个布的时候要多少船多少人力铺这个布？以后要来过来，你看，既然包的岛包到多离谱，一个不够，你看一直包过去，吓死你！我跟你讲，光的面积就吓死。这就是帝国的艺术家在玩的游戏啊，他玩大，你想象当中想象不到这么大，十几个岛给你包到出海口去，我该想管你了，那搞不下来你拢看会到你嘛？啊，这里有多少船在跑啊？他为了照这张相的所有的同时船在进行，所有的人员在动员，所有布料都铺好定格，拍一张照片，这就不得了。他 hip 这熊不得了，他以前早期就喜欢包海岸，把海岸给包起来，吓死你！我来讲，这个把德国的国会大厦包起来，把 San Luis 那个 Arch 包起来，你看，整个海边呢，海边无海风哟，啊无浪哟。他花多少人力物力去把这个固定给你拍这张照片。
后来真的很离谱，他真的去包大楼，整个城市的大楼给他包起来了。我，哎，这个在我们台湾人的想法是想不通的。我问这个干代问题，谁要给他钱去买这个布去包啊？他是不是之前要写企划案，然后跟业界去请款，啊，你给他赞助这个案子好不好？是不是要这样子？要不然你布料哪里来？你只是个艺术家，你后雅跟机关挺多哟，我机关人嘛，对吧？哎，帝国才会赞助这种艺术作品。我先跟你讲，他们观念跟你想象中的不一样，不厉害吧？哎，这个才叫抽象化。你刚才看那叫立体画派，抽象就是 have no reference to anything in the real world outside， 就是抽象，就是不再画具象的东西。他的观念，我跟你讲，世界上的画分成两种，一种就是 to describe 描述所有你看到摸到的世界。另外一个叫做抽象世界，就是描述除了这个世界以外的另外一个世界，所有从内心里面画出来的东西，概念、想法，没有 reference to 真实世界的东西。来，这叫 Jackson Pollock。那最后画这种 AI 啦，油漆压在地上。William de Kooning。好啦，都讲伟哥家，这叫做抽象表现主义。我要不要这挂在美术馆里面，这种画看不下去了。啊，民众说，欸，拜托，欸，差不多动砸几百万啊，你们这些人是疯了吗？所以有一些反动组织就出来了，有些艺术家说，啊，你在笑，我被冲另外一种艺术出来，于是就跑出这个叫做普普艺术 Pop Art。 我在短时间里面把艺术史告诉你，哦，Pop Art 就说，我就画你每天用到的东西啊， John 就 Campbell Soup 啊，每天喝的汤啦，还罐头该喂给哦。啊，玛丽莲梦露是1960年代一种很红的红心嘛，他就画那个。啊，这个好不好看？不够追吧，很可爱吧，对不对？用花弄的嘛。他是 Jeff Koons 啊，这是普普艺术家。不要去看黄色小鸭了啦，我来讲，这款够追准嘛，对不对？就品味来，这是不是更有？现在有睡不？从欣赏颜色的角度来，把它关机，我不要再听第二次以上了哈，来把它关机就好了。我睡不？卡哇伊嘛，够追嘛，啊，好可爱的 puppy 嘛，普普艺术家，有没有特别？你们看都没有看过，我来讲，大家唔捌看过这款物件，啊，这些物件有特别不？啊 ，Sandy Skoglund。哦，它这都是木头雕的东西，把它放在那边，你感觉上好像是在那边，很梦幻，很 surreal， 它叫做超现实。过去的纽约了，哦，1907年，你看，过刚刚在 New York 下呢，18多少年的时候，你看弄电话线呢，所以没办法跳楼自杀了，一跳下去就卡在线上面，要人家给你救来。哦，我今日讲这哈，哦。啊，我今天只有一个半小时，所以我缩短，我直接跳到下一个，我不跟你解释太多了哈。这是经济，好，啊，我们这边有经济里面很专家的人，所以我讲太深，但是我们一些基本概念还是当作好玩的去了解这个东西比较好哈。这个哈就是 capitalism 哈，资本主义，资本主义的。概念，我来讲，美国给咱民进户讲一件代志，两个警告。民进户阿拜袂使行两条路，一条路叫啥？你讲在袂使台独嘛？不可以台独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是什么？不可以走什么？共产主义啊？什么是共产主义？你讲在啊？你也唔知，你也知你有行共产主义不？那共产主义是因为谁产生的？啊，先有资本主义嘛，对吧？啊，因为他有一些很奇怪的事情啊，所以要去处理。哦，不讲那么多，我先讲什么叫资本主义的概念呢？哦，它叫做 modernism 现代主义。先讲现代主义的开始是怎么样？公姐该干在哪？就一开始，你到下水不？有嘛哈？下水也青烟，对不对？滚的时候会冒烟。可是贵啊，请你来，人都是煮水冒烟，可是只有一个人很聪明，把这个冒烟变成蒸汽机，对，变成 combustion。变成 steam combustion， 从蒸汽去推动机器，就产生了，对吧？有火车开始用蒸汽火车，对吧？啊，用这个做机器，较早一箱的一天，
几个人给他做几箱，啊，有的机器一天可以做十几双、二十双、上百双都可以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制作了大量的产品以后 ，technology 给你 production， 不但你制造产品，要拿到市场上去卖，你再用一个金融系统，用钱货币系统，改门槛个倍等哎，就赚很多钱，回到这边继续做 R&D， 再继续产生新的科技，再产生新的制造，啊，得尬了去，还在吧？整个运作就这样子，不断的运作。我只有几分钟，你们再忍耐一下，我就讲完了。在这运作的过程当中，太快太慢都不可以。但是基本上这运作结果，人类有几个动作发生了。Ignorance was overcome。Ignorance 就是不知道事情，不知道事的人就慢慢减少了，文盲也减少。为什么？你不看科技的发展量，因为我现在讲解简单了，你们手机过去现在上网很容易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手机大家都会用，对不对？啊，因为这样你的语言都较厉害嘛，文盲都减少嘛，对不对？你被迫使用手机嘛，被迫上网嘛，你的知识就很不自主就增加很多嘛，所以你们文盲减少。现在世界上的文盲人口已经减少很多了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有科技，哦，这样不行嘞。来 ，disease was cure， 过去伊波拉病毒那一关门给它造出来，至少十个几百万人，对吧？过来十万人的死，对吧？基本上很快就被疫情控制，为什么？因为有很多实验室在短时间得出解药出来。啊，你知道养一个实验室，哦，任何一个实验室至少上亿，你知道我在起解实验室，然后做这个实验的人，老早在十几年前就已经在做这个实验了。麻烦关机，真会影响到我。旁边人可以帮他关机，只是关机把那个电源关掉而已。OK， disease was cured。OK， 因为资本主义的运作发展之后，病就消除了嘛，很多的离世，现在平均寿命比过去较关键多嘛，对吧？啊，过来 ，poverty was eradicated， 基本上被公散了，已经很困难的啦。你只要你肯走，弄他家了，对不对？那除非是政府 corrupt 贪污的政府，或者恶搞，像非洲有些政府是恶搞的，那人民资源不到那边，否则大部分人类都会被 take out， 因为资本主义的发展嘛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 war was rendered obsolete。战争的形式已经改变了，过去吼，黑叫做没有选择性的大量杀伤性武器已经改变了。未来的战争是斩首，是 specific， 是确定的。你们现在上网去查吼，你看 IS 啊，那跟 Vigo 啊怕 IS， 上网上去打查，你有在哦？他有那种从无人飞机上面照下来的照片，啊，你人行遐，飞机看得到你，啊，你边啊有行老弱妇孺？哎，枪拍来没拍到因，干那拍到迄个铁枪诶。啊，动旁边如果驴子啊、动物啊，嘛没拍到因，干那拍你铁枪诶人。所以他现在可以针对性的杀，在短时间里面，无人飞机哦，在他还不晓得那飞机在哪的时候，他就没打死。啊，你藏在袍子里面也没有用啊，你藏在里底，行光没人看，拍谁他看得到。而且打你还没死，心脏还在跳，他再补一枪，惊死人。我讲未来的战争是这么的精准。这么样的算计，过去伊朗不是有核弹，不是原子计划哦，啊，那个计划主持人有一天上班的途中，嘣，没去了，本来那个核弹危机就突然之间就消失掉了，最近又造起来嘛，对吧？可是这个计划就是背后有这些 controller 在做的，以后的战争形式这么样的具体，制造战争的那几个把它解决掉就好了。哦，我刚刚 Vigo 那么厉害，为什么不老早 IS 让他不会做大啊？有人这样说，对吧？你为什么要让 IS 抬高一些人料你再来处理？不好意思，我跟你说一件事情， IS 如果今天没有做到派美国去打 IS 的时候，你们会抗议哦，那想到刚刚怕人家有没有做错什么事情，对不对？所以要引起公愤之后再做处理嘛，对不对？我就放着你做坏事嘛，做到一个程度好，大家不爱了，大家都讨厌了。以前伊拉克不是在扯后腿吗？伊朗也在扯后腿啊，他说你这样不人道啊，你去关人带让道带几关下这边中奖，无一旦米国蛋过来啊，你那个手机真的要有人帮他关一下。我这样以后哎，他是第一次这样子吗？还是之前都有这样子？只有第一次啊，可能是外观嘞，不好意思，应该是我的问题，我有磁场把它影响了。OK， 那这个在运作的过程有几个东西你要注意，第一个。怎让这个轮子不动的话，这个世界经济就完蛋，对不对？那怎么样让这个轮子动？
就要让有钱人觉得有买不完的好东西，他要不断的买。资本主义就是要鼓励你消费啊，啊你不消费，这个经济就完蛋了，对不对？这消费过程当中有顶端的啊，要继续买啊。哎，看一下什么？穷人要觉得我只要努力，我就可以往上爬，对不对？他才会努力嘛，啊，这个经济的运作才会动嘛。啊，你怎么让他不动？就是有钱人觉得生活很空虚，买这不好，不爱买啊。啊，穷人觉得很饱足，吃真饱。不需要工慷慨，政府都帮我照顾得很好，这就是共产主义了。共产主义里面有钱人是罪的啊，穷人要翻身呢啊，政府用所有东西 subsidize 供应你所有的需要，你就没有斗志嘛。所以共产主义以前的衣服不用做很多种啊，那就毛装一次穿到尾啊，对不对？只要有吃的饱就好了啊，这就是共产主义啊的概念啊。他为了替穷人翻身嘛啊，你他认为资本主义是邪恶，没有错，资本主义是邪恶，可是。这个邪恶带给人类这么多的文明，它有副产品，它会有很多不好的东西，你要一个一个卷。所以现在的资本主义也不是以前的资本主义，现在的共产主义也不是以前的共产主义，已经都经过修正了。哦，因为经过演化过程，它在修正中嘛，所以现在改成政府会把你有些人赚的钱拿去补助某些东西，就去 balance 一些事情。当然，这边很多复杂，有附带的很多，比如说污染啊，这些都是问题嘛。但是这要透过人类更多的方法来解决嘛。你如果一推翻之后，你要付出的代价更大，人类被付出的代价更大。我还有几分钟啊，在这边讲一个简单的故事哦。哎，公姐这样啊，讲到这个哈，日本最近有一个名词叫做下流社会。下流不是人下流，跟下流，他们这个名词很有趣哦，就是日本有一堆年轻人，相当大的数量哦，他觉得。现在生活过得很好啊，啊每天到 Seven Eleven 买吃的很便宜啊，沙凳啦，啊都在厝内这边开机，啊我只要一个月赚个一万块啊，就很好过日子啊。上网随时都可以看到最新的电影都看完了，对不对？啊跟朋友一起去卡拉 OK， 啊衫 Uniqlo 折扣的时候都穿的还蛮 fashion 的，啊跟朋友拢过几日过就好，他不想往上努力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进到公司去上班，真的要开始进入那个过程，每天早上朝九晚五要上班，老板过来骂过来刁，对不对？你要往上爬，你要付出的代价太大了，以至于这些少年工我不理你了，我过的日子就反正这样也不会饿死啊，日子也蛮好过的嘛。但是这个产生很大的问题耶，什么问题？这个社会动不了呢，没有人要往上爬了呢。以后你老人年薪谁来付啊？以后这个社会要怎么运作下去啊？是不是？所以资本主义要做什么事情？要鼓励大家参与 participation， 要更多人来参与。所以安倍的政策会用什么？他鼓励妇女也进入职场嘛，因为他缺乏参与者嘛。不管是民主制度也好，资本主义也好，他们需要大量人的参与。这个门槛在盖起来，如果大家都去吃斋念佛，就完蛋了，对吧？都没有欲望啦，也不用买了，你也不用制造啦，自然这资本主义就 collapse 就垮了，因为它的基础是建构人的 greed 贪婪，要求更多的基础上面。OK， 我今天上课到这边，时间到，来。